神大大的爱在你生命当中吗？有。今天感觉到神非常的喜悦，我们每一个人来到他的面前，也很高兴呢跟大家分享一个信息。今天的信息叫你值得最好的。大家知道，来，我们先来，一起读经。第一段主题经文在马可福音12章41到44节。大家一起来。耶稣坐在圣殿库房的对面，看大家怎样投钱在奉献箱里。很多有钱人投进许多钱。后来一个穷寡妇上来，投进2个小铜板，约等于1文钱。耶稣把他的门徒都叫过来，对他们说：“我实在告诉你们，这个穷寡妇所投进奉献箱的，比其他人都多。别人是从他们的财富中捐出有余的，可是他已经很穷，却把自己全部的生活费用都献上了。”愿神赐福聆听他话语的人，也希望圣灵可以打开我们的心，让我们今天得着从他来的启示。你们知道什么是奉献吗？当我们提到奉献的时候，你的脑海里面会出现什么？在好几年前呢，我对于奉献的概念是这样的，就像是我们去便利商店或去一些商店，他们不是会在结账的地方会放一个那个透明的奉献箱，然后让你可以投钱或发票，可以奉献给一些就是弱势的团体或非盈利的机构。在我的概念，奉献就是这样子。如果你问我奉献，我大概就会举这个例子。那今天呢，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在过去我个人的经验，这个经验是只有我跟 Chris 知道，但是我现在选择公开的告诉大家。在好多年前有一次在主日的时候，是奉献的时间。那一天呢，我们预备要奉献，我就拿出我的钱包，拿出钱包准备要拿钞票给 Chris 跟我这样子。然后拿一张钞票给他以后呢，我就继续翻我钱包里面的钞票，我就马上跟他说等一下，很怕他把他手上那张拿出去。我说我们来交换一下。为什么要交换呢？因为我发现他手上那张比较新哦。我的钱包里面有比较旧的哦，所以我就把我比较旧的拿出来，赶快的希望他跟他交换。这个时候呢，他给我一个非常错愕的表情跟眼神，觉得不可思议，怎么会有人来到神的面前要奉献金钱给神的时候，选那个烂烂的有没有？然后自己要留新的。然后我一看到他的表情后，我就醒了，整个忽然间被敲醒，觉得现在怎么会有这种心态呢？当然，马上就是换新的啦，最新的，把旧的留在皮夹里面。可是你知道，这是一个我消费的习惯，就是我的皮夹里面在整理我的钞票的时候，我会把新的排到旧的，然后所以在外面要消费的时候，可能就会习惯先把旧的给店家，然后自己保留比较新的钞票。结果来到神面前奉献的时候呢，我竟然就用同样的模式套在上面哦，还要阻止他把那比较新的奉献给神。所以到底什么是奉献？我想我对奉献很没有概念，所以我才会有这样的一个行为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看这个穷寡妇的奉献之前呢，你知道有一件很有趣的事情。在之前大家在听牧师讲道的时候，记不记得牧师有讲一系列的一个讲道，是讲要怎么样全心全意、全心全意、全力爱主的上帝。你知道吗？这个耶稣的教导是在马可福音12章28到34节，也就是说，耶稣他教导他的门徒说要怎么样爱主你的上帝之后，他就教导奉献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他要先教怎么爱上帝，然后就要教奉献呢？到底爱上帝跟奉献有什么关联？实在有点难想象。所以现在就让我们来仔细的看看这故事，看这段经文。首先，我们看到耶稣坐在圣殿库房的对面。你们知道，在过去，在那个时代，圣殿的库房都在哪里吗？都在圣殿的出入口的地方。而那个地方呢，都是人来人往的地方，尤其是很多人聚集在那里的地方。而它的那个所谓的库房，不像我们现在是有那个奉献袋，有没有？然后是移动式的嘛。那他们不是，他们是可能用一个金属的容器、金属的材质去打造他们所谓的奉献箱。而每一个人呢，来到这边奉献的时候呢，都会看得到别人在奉献什么，因为那里是人来人往的，而且他可以听得到你投进去的声音。
就是在那个时候所谓的圣殿库房是这样子的。而其实套用到现在的话，就是我们的教会啦，对不对？就是我们教会的奉献箱啊。那这个穷寡妇她来到圣殿库房来奉献，奇怪，她可能我们不知道她认不认识耶稣，因为耶稣就坐在这个圣殿库房的对面。但是她来到圣殿库房去献上她的金钱的时候，她的内心应该是献上她的感恩。但除了感恩以外呢，因为我们知道从这段故事这是她全部所有的，她把她全部所有的献到教会，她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她为什么要把它给教会啊？就是教会是等于神吗？他如果想要献给神，他为什么要来到教会，把他全部所有的献给教会？是不是他的内心有一个渴望，希望透过教会，希望透过圣殿来彰显、来宣扬神的国，让神的国度、神的事工可以展开？他是不是内心很渴望，希望他的生命因着教会的事工，因着教会将神的国度拉到这个地上的时候，他的生命就再也不一样。他是不是有更深的渴望？所以他在这个时候来到这个圣殿当中，去献上他仅有的，也就是他所有的。第二个很有趣咯，耶稣看大家怎样投钱哦。在经文里面不是讲说他投多少钱，是说怎样投钱，那是什么意思呢？那就你就想象咯，可能有的人呢来到这个圣殿库房这边的时候呢，他就是准备了很多钱，因为他很有财富，而且他呢是很有名声的人，他知道大家都在看，所以他就放进他的钱的时候，希望大家都听到这个声音，而且希望别人说哇，这个人实在是好有善心哦。他希望得到人的嘉奖，所以他奉献的时候，他的心态是什么？可能是自夸的。那也有一种人哦，我知道在团体当中常有这种人，就是他搞不清楚状况的。现在是什么情形？就是看到别人都在奉献啊，会奉献是不是？赶快来摸一下自己的口袋，好像我也今天有带一点钱呢，那我也来一起好了，来奉献一下。他搞不清楚他在干嘛，随意的、随便的奉献。还有一种人哦，他是怎样呢？在团体中也会出现哦，就是他没有办法去面对人家的人情的压力。所以他在团体中有这种压力，他觉得别人都在奉献呢，如果我没有奉献，好像很奇怪，别人会怎么看我？会不会觉得我是一个没有爱心的人？会不会觉得我是一个不懂得感恩的人？我不想要被当作异类，而且我想要让人家知道我也是有能力的。可是我其实没有感动要奉献，没办法，勉强下来，勉强的奉献。为什么？另外一种人是什么样的人呢？就像是这个故事里面这样的穷寡妇的人，他是甘心乐意的来奉献。为什么会说他是甘心乐意的呢？我们看到他投进2个小铜板，这2个小铜板在后面已经说那是他自己全部的生活费用了。那除了这样以外，怎么看得出来呢？他后面还有注记说约等于1文钱。我们可以把它想象在现在的社会，1块钱可以等于1个5块，那1块钱是不是最小的币值？而这2个小铜板呢，就像是最小的币值，它可以换1文钱。他手上有这2个小铜板，他已经很穷，他为什么不投1个自己留着呢？他为什么要2个全部投进去呢？这是他的选择哦，没有人逼他。而且你知道吗？这2个小铜板可能在别人眼中是微不足道的，因为在经文的前面，很多有钱人投进许多钱。那你看，你想象大家都在看，一个很穷的寡妇拿着最小币值的2个小铜板来到大家的面前去投进去，有没有可能在这个时候会有别的声音出现？哦，2个小铜板要投，不用吧，路上也可以捡得到，对不对？这根本就是你知道没有差啊，我们的奉献不差你这2个小铜板啦。拜托你这么穷，你下一餐在哪里？你干嘛把你的小铜板丢进去呢？可能有很多的声音哦。可是这个寡妇很特别哎，她不太管别人怎么想，她就是要把她的唯一仅有的投到这个奉献箱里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她愿意这么做？因为她没有轻看在别人眼中是微小的奉献，她没有轻看在别人的眼中这是微小的。当然，这对她来讲是所有的，但是她也不轻看她的奉献哦。即使别人会笑她，觉得她是傻子，但是她仍然把这2个小铜板投进去。别人是有余，她已经很穷。在和合本的意思是说，她已经不足了，她不足，
他不足，他还要把自己献上，自己全部的生活费。虽然在经文里面讲的是生活费，可是他真的付出去的是只有费用吗？是只有金钱吗？还是他投入的是全人？他的下一餐在哪里？他可能还有孩子要养啊，他明天生活费怎么办？所以他投入的是只有金钱吗？还是他是交托在神的手中？他将他的自己，他将他的明天，他将他的家人都交到神的手中，所以他愿意将他所有的献给神。所以我要问一个问题：如果你是这个穷寡妇，而你的手上就是这2个铜板，你敢在众人的面前投下这2个铜板吗？大家都在看，就看你走过来，而你手上就只有这2个铜板，你敢投进去吗？你愿意在众人的面前凸显自己的不足吗？我们可以把它套用在不只是金钱哦，才能呢？教会需要人啊，教会需要人来帮忙啊。我的才能不足，所以如果我说我来的时候，可能别人就会看到我的不足哦。你愿意在别人的面前凸显出自己的不足吗？你怕不怕别人会笑你傻？还是可以像那个穷寡妇一样，即使是少少的，可是你却不轻看这个微小的奉献。有的时候，我们都会像这个穷寡妇一样，会觉得自己是不足的，对不对？比如说时间，现在的生活很忙碌哎，大家就是课业啊、工作、家庭，有许多的事情要忙碌。很多人还说我连睡觉时间都不够了。没错，我自己也是睡觉时间都不够的人。那要怎么样把时间献上呢？你已经不足了，你要怎么献上？其实我们教会有例子哦。Vivian 在韩国念书的时候，教会的祷告会还有主日，他都参加。他怎么参加？他用电脑连线参加。他可以不要这么做，因为他的课业也很忙碌，他在国外的生活也很辛苦。他为什么要将他不足的时间献上呢？我们的主日学老师怡珍跟阿飞，他们都是学生，也是职能治疗师，他们课业也是很吃重的。他们明明就已经可能写报告跟还有准备考试的时间都不足了，他为什么还要把时间花在主日学的预备，甚至参加教会各项的事工？为什么？他们已经不足啦，他们为什么还要献上？我相信在他们献上的这个过程当中，他们所得到的比他们认为所失去的还要多。你会觉得才能不足吗？那看看我们的敬拜团，好像每次都要讲一次哦。我们的领唱、我们的 vocal 还有我们的乐手，没有一个人是专业的音乐背景出身的，但是他们站在这里，凸显出他们自己的不足，因为他们不是专业背景。如果你是音乐人，你是专业背景坐在底下，你知道他们是不足的，在音乐的才能上是不足。他们为什么愿意这么做？他们没有轻看他们这个微小的奉献，他们将他们这个不足完全的献给神。钱不够吗？有的人可能还有负债哦。我们真的是现在你看这个平均的那个最低的工资起薪都好低哦，已经回到好几十年前了，钱真的是不够用，尤其是在负债的时候是很辛苦的。如果说你的手上有100块，奉献10块，难不难？我想应该不难哦，应该每个人都就是很像很厉害大爷这样子是吧？1000块要奉献100块，难不难？对啊，也不难哎，一个便当有找了还好啦，奉献一个便当出去而已啊，对啊。1万块奉献1000块呢？真的哈，但有的人可能有点卡咯。1000块可能吃个大餐或者什么的，看场电影也还不错哦，对不对？但是没关系啊，还是奉献出去好了，因为为什么？我还有9000呢，省着点用嘛，对不对？够啦。那如果是10万呢？要奉献1万呢，难不难？难嘞。对啊，因为我的手机也是，你知道最近怪怪的，应该1万块好像有点卡吼，而且你知道，我也很久没有旅游，去香港旅游也是不错啊，对不对？
你10万块，你是不是心里有很多计划？而这些计划是不是都在献给神的前面呢？当人越来越富足的时候，好像奉献变得很难呢。我们到底追求的是什么？到底我们心里、我们的手上抓住的是什么？我们内心的优先顺序到底是什么？在马太福音6章24节说，没有人能够伺候2个主人，他要不是厌恶这个，喜爱那个，就是看重这个，轻看那个。你不可能同时做上帝的仆人，又做钱财的奴仆。在6章31节说，所以我们不要为吃什么、喝什么、穿什么操心，这些事是不信的人所追逐的。你们的天父知道你们需要这一切东西，你们要怎么做？要先求上帝主权的实现，遵行他的旨意，他就会把这一切供给你。哇，这个穷寡妇知道这个道理耶，所以他不操心他要穿什么、吃什么、喝什么。他来到圣殿当中献上他的全人，是追求上帝主权的实现。他知道一切神都会供给他。在6章21节说，你的财宝在哪里，你的心也在哪里。我们的财宝在哪里呢？其实我们可以问我们自己哦，我们可以常常检视我们自己，你的心在哪里呢？当我们检视我们自己的时候，我就要问我们一个问题了：你是谁？你知道你是谁吗？图案一出来破梗。刚刚那个穷寡妇很可能会被人家笑傻嘛？你知道我现在要再讲一个也是被他笑傻的例子哎，但是他不怕哦，他不怕别人的眼光，就是大卫王，他为了要向神献上敬拜，他太想要赞美神了，他手足舞蹈的在街上赞美神，而且只穿一条内裤。可是他是君王哦，他是一国之君哦，他却不管别人怎么看他，然后他老婆笑他哎。在经文里面，他老婆是歧视他的，觉得你身为一国之君，你为什么就穿这样子衣衫不整的，然后就跑到街上在那边手足舞蹈，然后一点形象都没有？他为什么可以这么做？他为什么愿意就是顾别人的眼光，然后就完全的献给神？其实他跟那个寡妇很像，就是他们都不管别人的眼光，他只想要献给神。可是他们有一个完全颠倒的地方，这个寡妇呢，她是不足的。他很穷，可是大卫呢？他是一国之君，他丰盛有余，就是上帝给他所有的一切，让他能够拥有所有的资源还有财宝。他在丰盛有余的状况下，他仍然愿意奉献他自己。我们怎么知道他是谁呢？我说我知道大卫他是谁，因为我们看历代志上29章14节是这样说的，在现代中文译本说。我的人民和我实在不能献给你什么，因为万物都是你所赐的，我们不过把属于你的还献给你。在和合本里面是这样讲的：我算什么？我的名算什么？竟能如此乐意奉献？因为万物都从你而来，我们把从你而得的献给你。他是一国之君，他说我算什么？我的名算什么？他完全知道这一切都是白白的从神来的。如果没有他，如果没有神，就没有他；如果没有神，就没有他现在的位置，也没有他所有的财富跟资源。所以他竟然可以来到神的面前说：“我算什么？”到底神在我们的前面，还是我们所追逐的事物在我们的前面呢？这真是不容易，对不对？尤其是当你越来越富裕的时候，你越来越富有，你就很容易你的心就会改变。有一个农夫的故事，这个农夫呢，他有一个小的田，然后他是一个爱神的人，所以他呢就很认真的耕种，他的收成不多，但是他都愿意把他的收成献给神，而且他愿意花时间呢去帮助跟祝福别人。那因为他很爱神啊，就吸引到魔鬼的注意了。所以就有2个小魔鬼，就说这个人他很爱神，我们来破坏他跟神的关系。所以这2个小魔鬼怎么做呢？他们就来破坏他的土地，破坏他的收成，让他的收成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。他们认为当他收成越来越少的时候，他就没有东西献给神啦。可是很奇怪的是，
这个人他的收成越来越少，他仍然向神祷告，他向神献上感恩，而且他将他仅有一点再献给神。小魔鬼很沮丧，跑到大魔鬼这边来说：“哎，为什么这个人我们都没有办法破坏神跟他之间的关系呢？”大魔鬼就告诉他们说：“你们的计谋错了，你们不要再破坏他的土地，你们不要再影响他的收成，你们就让上帝丰盛的赐给他，等着看。”而这个农夫呢，后来他收成就越来越好喽，他已经开始有钱，可以多买一些田地，让他的农作物越来越多。那农作物多到了，他必须要盖仓库，然后把所有他的农作物放到仓库里面去。在这种时候，他说：“哦，我终于知道苦尽甘来了。我过去那么辛苦而且在那么苦的日子，我都愿意向神献上，我还愿意信靠神，因为我知道神会给我最美好的果实。我终于尝到最美好的果实了，现在就是那个时刻了。这美好的果实，我要好好享受。”所以他就把他仓库的东西完全的保留给自己所用，而他也不愿意再献上时间跟心力去帮助别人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说过去我那么苦，现在我终于是享受的时候了。我要把时间花在自己的身上，让我可以去享受现在的美好的果实。人的心改变了，骄傲就让我们没有办法见到神的面。在圣经上面说，神阻挡骄傲的人，赐福给谦卑的人。你知道吗？其实神是很乐意给我们一切的，那美好的他都愿意给我们。但是神知道我们很软弱他知道人会软弱，而且他知道当我们越来越富有的时候，我们可能就会骄傲，这是常常见到的。所以怎么样？上帝太好了，他先提醒我们。生命记8章12到17节，让我们大家一起来念。来，当你们吃饱有好房子居住，你们的牛羊、金银和其他财物都增多的时候，要小心，不可骄傲而忘记了上主你们的上帝。他曾救你们脱离被奴隶之地埃及，领你们经过辽阔、荒凉、毒蛇和蝎子横行的旷野。在干旱无水之地，他使坚硬的磐石流出泉水，给你们解渴。在旷野，他把玛纳是你们跟祖先没有吃过的食物给你们。他先以艰难考验你们，使你们谦卑，然后以美好的东西赐给你们。所以不要以为你们是靠自己的双手和力量致富的。哇！这些财富不是我们靠自己的双手的力量致富的。神告诉我们是白白从他而来的，才能是从他来的，时间都在他的手中，资源也在他的手中，一切都是从他而来。而且他提醒我们不要骄傲就忘记他喽，因为以色列人就是因为进入应许之地以后，得着这所有一切的丰盛，他们就开始骄傲，他们就忘记了神，就开始背离了神。我们要怎么样去持守神所给我们的美好东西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就是谦卑跟感恩，就是来到神的面前，我们不忘本，我们知道这一切都是白白从神得来的。在这次准备讲道的时候，我问神说：“我们这次讲道的主题是什么？”他跟我说是奉献。我说：“天哪，奉献！你知道我当初就是拿那个破烂的钞票给你的人啊！你要我谈奉献，我要怎么讲？我真的对奉献没有概念，我不知道什么是奉献，请你告诉我。”所以我在祷告当中，我就问神：什么是奉献？然后我看到一个异象，在异象当中呢，耶稣站在我的面前，然后他就转身，他就走向了十字架，然后站在十字架为我们舍命。然后接着他又从十字架走下来，走到我的面前，没有任何一句话，只有画面。他说可以。在这个时候，我才知道，原来神想要透过这个信息让我们知道他有多爱我们。他想要强调他对我们的爱，他对我们的心，他是如此的爱我们，
所以他赐下他的独生子耶稣基督为我们舍命，让我们能够因为他的舍命得到新的生命。他是一个完美无瑕、没有罪的人，可是他却甘愿为我们走上那十字架，为我们而死，然后为的是让我们能够得着生命，让我们跟天父上帝的关系和好，可以坦然无惧的来到上帝的面前。这时候我才领悟到，原来耶稣就是最好的奉献的例子。而当我们能够得着新的生命，来到神的面前的时候，我们能够向神献上什么？现在的我们是值得喜乐的，因为上帝已经透过耶稣基督的舍命给我们新的生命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现在的我们不用再把我们自己钉在十字架上了，我们不用用死来献上我们的罪的代价，我们可以用我们的生命来献给神。而我们的生命要怎么样献给神呢？当你们看到耶稣他在十字架上那个荆棘的冠冕的时候，他来到这个世上，他的心思意念从来没有违背上帝，他为的是要荣耀他的父。而我们是不是可以让我们的心思意念学习去蒙神的喜悦，去荣耀神？他的眼睛为我们而死，他在这个世界上的时候，他是用爱、用天父上帝的眼光在看人，在看这个世界。他遇到彼得他们的时候，他们还是渔夫，就说：“你们起来吧，跟着我，我要让你们得人如得鱼。”他是用神的眼光在看人、看世界。我们是不是可以用我们的眼睛学习尊荣呢？耶稣的耳朵为我们而死。他在这个世上的时候，他听上帝的话语，但是撒旦也来对他讲话，可是他却胜过试探。我们的耳朵是不是可以倾听圣灵的话语，但是却胜过撒旦的试探呢？他的嘴也为我们而死。他在这个地上的时候，他用他的嘴造就人的生命，而且他的口里所说出来的话，都是要敬拜赞美上帝。我们的口是不是也可以学习他说出来的话语是敬拜赞美的话，而且是造就别人生命的话呢？他被钉的手，被钉子钉上去的那个手，他在世上的时候，他做的都是良善的事，他做的都是公义的事情，都是爱的事情，却为了我们被钉在十字架上。他那双手是祷告的手，是行医治、行神迹奇事的手，那双手也是为他的门徒洗脚的手。那手是不是可以让我们的手也像他一样服侍神、服侍人，举起我们的手来祷告，来带出神医治跟神迹奇事的大能？他被刺穿的心，他来到神面前的时候，他总是谦卑自己，顺服神的心意。我们的心是不是也可以被神更新呢？成为一个顺服神的人呢？他那被刺的脚，他从来没有走过恶路，他没有走过不义的道路，所以我们是不是可以让我们的脚走在正直的道路上面呢？你们知道什么是最好的吗？这就是最好的。当我们愿意这么做，把我们自己当作活祭献给神的时候，这就是最好的。我们知道我们是谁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已经知道我们是谁。无论我们处在富足，或者我们处在贫乏的时候，我们都可以知道我们是谁。我们都知道我们是一切白白的从神得来的，我们的生命也是，所以我们可以白白的给出去，也让我们的生命就像献上活祭一样，能够为神而活。而今天呢，神对我们说：“你值得最好的，你们每一位都值得最好的。”因为他已经把耶稣赐给我们，所以是不是在这个时候轮到我们对神说：“你值得最好的，因为我们要成为一个最好的。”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读这个第二段的主题经文，结束今天的信息，在罗马书12章1到2节，大家一起来。所以弟兄姐妹们，既然上帝这样怜悯我们，我劝你们把自己当作
要被这世界同化，要让上帝改造你们，更新你们的心思意念，好明察什么是他的旨意，知道什么是良善、完全、可蒙悦纳的。我们今天都得着了吗？上帝的爱大大的浇灌我们，让我们用我们的爱来回应他。现在就让我们用回应诗 We Say No 向上帝表明我们的心意，让他知道我们愿意献上我们的所有。我们请敬拜台上来服侍。